谭作人去年三月获释，至今佢仍然系处于当局监控之下，同公安要有定期会晤。也就是说，不仅是回到了一个更大的监狱，而且这个被看得更紧。当年因为追究学校豆腐渣工程，又发表六四嘅文章，佢被判有期徒刑五年，剥夺政治权利三年。但谭作人认为，真正坐监嘅原因系大力反对彭州石化项目。起诉书、判决书没有"彭州石化"这四个字，这是他要需要深深的隐藏起来的真正的原因。那么，也就像你刚才讲的，那是一个利益集团的事情。哎，比如我们原来的市委书记李春城，哎，比如这个中石油的老总蒋杰敏，还有他们最高领导周永康，啊，这个大家都知道的事儿。谭作人话：喺监狱嘅时候，佢期待十八大产生嘅领导层可以纠正前任嘅错误，但过去一年啦，佢改变咗睇法。在有些事情上面，体现的是一个反方向的改革，也就是现在大家通常说的退步。比如反腐，大家形容的现在就是左右开弓啊，一边在打这个腐败，一边在打所有的异议人士。那么大家知道，这个力度是超过了过去，可能二十年的力度。但对于谭作人来讲，最难放低的仍然是地震中死难学生家长的包袱。直到现在，很多家长表面上看起来叫走出了痛苦的阴影，但是心里边确实有一个没有声音的墓地。有线电视记者林建成在四川成都报道。